我研究易经这么多年，走遍大江南北，见过各式各样的人。有人问我，曾教授，你说女人的命究竟是不是天注定的？我都跟他们说，命当然有天注定的成分，但是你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同样是女人，同样辛苦了大半辈子？有的人到了60、70岁，儿孙满堂，气色红润，出门走路都带着一股福气。有的人呢，才50几岁就已经愁眉苦脸，身体一身毛病，子女不亲，老伴嫌弃，每天活得心里堵得慌。这个差距你以为是运气？不是。我告诉你，易经里头有一句非常关键的话，叫做吉凶毁令，生乎动者也。什么意思？就是说一个人一生的吉凶全部都是从你的动心起念开始来的。你起什么念头，你就走什么路，你走什么路，你就得什么果。这不是迷信，这是宇宙运行几千年都没有变过的规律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人每天什么时候的念头最重要？我可以明确的告诉你，就是每天早上你睁开眼睛的那一刻。很多女人不知道这件事情的重要性，她们一睁眼，脑子里第一个念头就是又要起床了，好累，今天又要做饭，又要照顾老人，又要操心孩子，还没下床，心里就已经是一团乱麻了。我问你，带着这样的念头开始一天，这一天会好吗？当然不会好。那一天天地累积下来，1年、10年、20年，你的晚年会好吗？答案你自己想。我先跟大家说清楚一个道理，因为很多人听到念几句话就能改变命运，第一反应是不相信，觉得这不就是自我安慰吗？有什么用？我理解这种怀疑，但是你要知道，我说的不是叫你去念咒语，也不是叫你去拜什么神明，我说的是易经里头最根本的一个道理，天人合一。易经告诉我们，人不是孤立存在的，天地之间有一种气，这种气无处不在，它流动在山川河流之间，也流动在每一个人的身体里头。古人讲感而遂通，意思就是说，你内心发出的每一个念头都是一种真实的能量，它会向外感应，与天地之气相互呼应。你发出感恩、喜悦、宽容的能量，天地就回应你以顺遂。你发出的是怨恨、恐惧、计较的能量，天地也如实回应你，给你更多值得怨恨和恐惧的事情。这不是玄学，这是易经研究了几千年的规律。为什么偏偏是早上起床这个时间点最关键呢？学过易经时辰的朋友都知道，寅时到卯时，也就是凌晨3点到早上7点，这个时段是天地阳气开始生发的时候。这个时候，自然界的气机是最纯净的，人体的气机也处于一天当中最敏感、最容易受影响的状态。你在这个时候播下什么样的种子，就决定了这一天会长出什么样的庄稼。你想想，农夫种地，同样一块土地，同样的天气，你播的是好种子还是坏种子，决定了秋天的收成。人也是一样的道理。我特别想跟所有的女性朋友说这件事，是因为易经里头女性属坤，坤卦怎么讲的？坤厚载物，德和无疆。大地的特质是什么？是厚重，是包容，是承载万物而不居功。一个家庭里头，女人就是那块大地，大地肥沃，这块土地上的树木花草
就长得好，大地贫瘠，什么都长不好。所以我常说，家里女人的心态就是这个家的风水。这句话不是在给女人施压，而是在告诉女人，你的能量有多重要。你每天早上起来是什么状态，你的先生感觉得到，你的孩子感觉得到，甚至你家里的气场都感觉得到。我见过很多家庭，夫妻关系不好，孩子也不亲，总以为是对方的问题，是运气的问题。结果我一观察，往往是家里的女主人长期处于一种消极、抱怨、内耗的状态，她自己没有意识到，但是她每天散发出来的那种气，已经悄悄影响了整个家庭的氛围。反过来，我也见过许多让人羡慕的晚年，那些福气好的女人，不一定年轻时候命有多好，有的甚至吃了很多苦，但是她们有一个共同点，就是心态稳，不怨天不尤人，每天都能找到值得感激的事情。这种人到了老年，身边自然聚拢着爱他的人，福气自然就来了。接下来我就一句一句跟大家讲。第一句话，我希望每一位女性朋友从明天早上开始，睁开眼睛的第一件事，就是在心里默默说一句：感谢老天爷让我平安醒来，今天又是新的开始。就这么一句话，很多人听了会觉得这有什么了不起？就是感谢活着吗？谁不知道活着好？但我告诉你，知道和真正感受到是完全不同的两回事。我们来看《易经》第一卦乾卦。乾卦怎么讲呢？天行健，君子以自强不息。天道是什么？天道就是每天都在运行，从来不停歇，从来不抱怨。太阳每天升起，不管昨天发生了什么，它照样升起来，照样给万物光明和温暖，这就是天的德性。而人要效仿天，第一步就是要珍惜每一个新的开始。但是现代人最大的问题是什么？是把理所当然当成了习惯。你想想，你今天能睁开眼睛，这件事情本身就是一个奇迹。我们身边有多少人昨天还好好的，今天就走了？有多少人躺在病床上，就盼着能像你一样平平常常的醒来，平平常常的喝一杯水，平平常常的看看窗外的天光。这些你觉得理所当然的事情，对于很多人来说是求都求不来的福气。可是我们呢？我们醒来之后想什么？想的是今天又有多少事情要烦，身体哪里又不舒服，昨天那件事没解决，钱不够用，孩子不听话，我们把所有的注意力都放在缺少的、不满意的、让人烦恼的事情上面，却对还活着、还能动、还有人爱这些最基本的恩赐视而不见。易经里有一个道理叫做积善之家必有余庆。很多人以为积善就是做大善事，捐钱行善积德，当然这也是，但是积善最根本的起点其实是一颗感恩的心。因为感恩本质上是一种承认恩赐存在的心态，而这种心态会打开一个人接收福气的通道。你想想看，一个人握紧拳头，什么都往手里抓，什么都放不下，你往他手里再塞东西，他也接不住。但是一个人把手掌摊开，放松，感恩，他的手里才有空间接住更多好的东西。这个比喻就是感恩心对一个人能量状态的影响。我年轻的时候认识一位女性，她先生早走，一个人拉扯3个孩子长大，日子过得非常辛苦。按理说这样的人应该满腹怨气才对，
但是他有一个习惯，就是每天早上起来，不管前一天发生了什么，他都会先在心里说一句：谢谢老天爷让我又看到新的一天。就这句话他说了几十年。后来他的孩子都很出息，他自己身体也硬朗，70几岁了，走路生风，见到谁都笑呵呵的。很多人说他命好，其实哪里是命好，是他几十年如一日，每天早上往自己心里种的那颗感恩的种子，慢慢长成了一棵大树，把他整个晚年都荫蔽住了。我还见过另外一种女人，条件比这位好多，先生疼，孩子乖，经济也不差，但是她每天起来就是叹气，说身体这里不舒服，那里不对劲，说孩子不够孝顺，说先生不够体贴，说自己这一辈子活得太委屈。这样的人，你说他是真的命不好吗？不是，是他自己把福气往外推。还有一点我要特别强调，这句话要怎么念才有效果，不是嘴巴动一动走形式就算了。易经里头讲修行，第一个字就是诚，没有诚心，念10000遍都是空的。你念这句话的时候，要真心实意的去感受，我今天还活着，这是一件多么值得感谢的事情。配合着深呼吸，感受一下胸腔那种温暖和踏实的感觉，让这句话从嘴里说出来，也从心里说出来。每天早上就这30秒，用不了多长时间，但是这30秒是你给自己这一天最好的礼物。第二句话是：今天我不跟任何人计较，别人的过错由老天来评判。我知道这句话说起来容易，做起来难。很多女性朋友听到这里，心里第一个反应就是：曾教授，你不知道我身边的人有多难相处。我婆婆这样，我先生那样，我孩子又怎样？他们觉得不是他们想计较，是别人逼着他们计较。我听过太多这样的话了，但是我要告诉你，不管对方做了什么，只要你选择计较，受伤最深的那个人永远都是你自己。我们来看易经里头的坤卦，坤卦的言辞怎么说？坤厚载物，德和无疆。大地为什么能承载万物？就是因为它什么都接纳，什么都包容，从来不挑剔，从来不说这块石头我不要，这堆烂泥我嫌脏。正是因为这种无边无际的包容，大地才能养育出山川河流、花草树木、万物生灵。女人属坤，包容是女人天生的力量。但是我要说清楚，包容不是懦弱，不是忍气吞声，更不是没有原则。包容是一种选择，我选择不把我宝贵的精力消耗在无谓的计较上面。易经里头有一卦叫做损卦，讲的就是损耗的道理。每次你因为别人的言行而动怒、计较、耿耿于怀，你以为你在跟对方较劲，其实你是在损耗自己。你损耗的是什么？是你的气，是你的德，是你的精神能量。对方可能根本没有意识到你在生气，该吃吃，该睡睡，毫发无伤。而你呢，睡不好，吃不下，脑子里反反复复的回放那些让你不舒服的场景，心里的那口气怎么都顺不过来。这就是计较最大的代价，你赢了道理，输了自己。我从中医的角度也跟大家讲讲，中医讲怒伤肝，一个人长期处于愤怒、计较、憋屈的状态，最先受损的就是肝。肝主疏泄，肝气一旦郁结，整个人的气血运行就会出问题。你看那些爱计较的女人，往往脸色暗沉，
眼睛没有光彩，皮肤粗糙，睡眠也不好。这不是偶然，这是长期情绪内耗在身体上留下的痕迹。而那些心胸开阔、不爱计较的女人，就算年纪大了，气色也是好的，眼神是亮的，身上有一种说不清楚的舒展劲儿。所以计较这件事，表面上看是性格问题，实际上是健康问题，也是命运问题。那有人会问我，曾教授，难道别人做的不对的事，我就什么都不说，什么都忍着吗？我说，这里要搞清楚一个很重要的区别，不计较不等于没有原则，不计较不等于是非不分。易经里头非常强调一个字，叫做时。什么是时？就是懂得在对的时机做对的事。该讲清楚的时候，你要清楚地表达你的立场；不该纠缠的时候，你要果断地放下。这叫做择时而动。这才是真正懂易经的人的处事方式。很多女人的问题不是太能忍，而是忍错了地方。小事上斤斤计较，大事上却没有原则。芝麻绿豆的事翻来覆去的说，真正重要的底线却一退再退，这是本末倒置。真正的不计较，是你心里清楚什么重要，什么不重要。你把精力留给重要的事情，不重要的事情你选择放手，交给时间，交给老天。我跟大家讲一个我观察到的现象，凡是晚年过得比较安稳的女性，她们有一个共同点，就是她们懂得记账。什么叫不记账？就是不把别人对自己的亏欠一笔一笔都记在心里，时不时的拿出来算一算，跟家人翻旧账，跟朋友讲旧事。这种心理上的记账习惯，是消耗晚年福气最快的方式之一。你把那些账都记得清清楚楚，又能怎样？对方该怎样还是怎样？而你每翻一次账，就把那段痛苦重新经历一遍，何苦呢？所以第二句话，今天我不跟任何人计较，别人的过错由老天来评判。这句话的核心是把裁判权交还给天。你不是软弱，不是认输，而是你明白这个世界自有公道。你不需要亲自去讨回每一个公平，你只需要把自己这部分做好，把自己的气守住，把自己的心打理干净，剩下的交给老天。这样的女人才活得轻盈，才活得长久，才活得有福气。第三句话是，今天我只做让自己心安的事，做亏心事，不说伤人话。这句话我认为是这几句话里头最深也最难的一句。为什么？因为前面两句是在处理你跟外界的关系，一个是感恩，一个是放下计较。但是这一句是在处理你跟你自己的关系，而一个人跟自己的关系往往是最复杂也最容易被忽视。我在易经里头研究了几十年，我发现易经64卦，不管哪一卦，最终都在推崇两个字，中正。什么叫中正？偏不倚，问心无愧。一个人做事只要做到问心无愧，就算结果不尽如人意，内心也是安稳。反过来，就算外表看起来风光，内心却有亏欠，那种不安稳什么都补不回来的。我把这个道理用最简单的话来说，就是做人最高的境界是心安。心安了，才是真正的富贵。你有没有见过这样的人？年轻的时候为了一点利益，说了昧良心的话，做了对不起人的事，当时觉得无所谓，觉得大家都这样，觉得过去了就算了。
但是到了年纪大了，特别是人一旦闲下来，那些事情就开始往脑子里钻。睡不着的时候，那些画面会回来找你，心里有个结，怎么都解不开，怎么都放不下。这就是《易经》所说的积不善之家，必有余殃。很多人把这句话理解成鬼神报应，其实不是这样。《易经》讲的从来不是鬼神，讲的是规律。这个殃不一定是外部来的灾难，很多时候它是你内心的那个重担，是你睡不好的那些夜晚，是你身体莫名其妙的那些毛病，是你跟子女之间那道说不清楚的隔阂，这些都是长期心理不安在身体和关系上留下的印记。我见过一位女性，她年轻的时候为了一套房子的事跟自己的兄弟闹翻了，说了很多狠的话，做了一些让自己后来后悔的事情。当时她觉得自己赢了，房子得到了，气也出了，但是后来10几20年，她跟兄弟之间形同陌路，她自己心里也一直有根刺。到了晚年，她跟我说，那套房子住着不舒服，总觉得心里有什么压着，睡眠也不好。她问我怎么办，我跟她说，房子的问题不大，是心里那根刺的问题。所以你看，亏心事的代价不是立竿见影的，它是慢慢发酵的。年轻的时候身体好，精力旺，你感受不到那个重量。但是到了年纪大了，身体开始走下坡路，那些积累了几十年的亏欠就开始压过来了。那心安这2个字落实到每天的生活里头，到底是什么意思？我说的很简单，第一，不说伤人的话。俗话讲，良言一句三冬暖，恶语伤人6月寒。一句伤人的话，你说出去只要1秒钟，但是对方可能记一辈子，而你自己事后也会有一种说不清楚的不舒服感，那就是心里不安的感觉。第二，不做亏心的事，大事上贪抢，小事上不耍小聪明，不占便宜。这不是迂腐，这是在给自己的晚年积福。第三，不勉强自己做违背本性的决定。很多女人为了讨好别人，为了维持表面的和气，硬是说违心的话，做违心的事，结果别人没有因此更喜欢她，她自己倒把自己委屈得够呛。易经告诉我们，人要活在自己的中正之道上，偏离了这条道，不管往哪个方向偏，都会付出代价。还有一点我要特别提到，很多女性朋友，她们一辈子心里不安，不是因为她们做了什么坏事，而是因为她们有太多的没做，没有好好爱自己，没有说出那些应该说的话，没有做那些真正对自己重要的事情。等到老了回过头看，满眼的遗憾，那也是一种心不安。所以这句话的意义，不只是叫你不要做坏事，更是在提醒你，每一天都要活得对得起自己。你今天有没有做一件让自己真正开心的事？你今天有没有跟你在乎的人说一句真心话？你今天有没有善待一下自己的身体？这些小小的心安，一天一天积累起来，就是一个女人最扎实的晚年底气。心安才能睡得好，睡得好，身体才能养得好，身体好了，气色才会好，气色好了，人才有精神，有精神才能照顾好身边的人，照顾好身边的人，身边的人才会更爱你，身边的人爱你，这不就是晚年最真实的福气吗？你看，一切都是从心安这2个字开始。所以每天早上念这句话的时候，
我希望你不只是念，而是真正问一问自己，今天我打算怎么做，才能让自己睡着的时候心里是踏实。这个问题每天问一遍，几十年下来，你的人生会走出一条非常不一样的路。第4句话是，今天我善待自己，也温柔对待身边的每一个人。我每次讲到这里，就有女性朋友皱起眉头说，曾教授爱自己，我哪有时间爱自己？我每天忙着照顾一家老小，哪里还轮得到爱自己？我听到这句话，心里是很感慨的。中国的女性，特别是经历过那个年代的女性，骨子里有种根深蒂固的观念，觉得为家人牺牲是美德，把自己放在最后才叫做贤妻良母。这种精神值得敬佩，但是我必须告诉你，这里头有一个很大的误区，而这个误区让很多女人的晚年过得比应该有的差很多。易经里头讲人，儒家讲仁者爱人，但是你有没有注意到，爱人的前提是你自己要有能量可以给出去。一个杯子是空，你怎么给别人倒水？一个人把自己掏空了，耗尽了，他还有什么可以给家人的？我见过太多这样的女人，年轻的时候为了家庭燃烧自己，什么都不顾，什么都往后放，觉得自己的付出是理所当然的，觉得这是爱。但是慢慢的，她心里开始积累一种情绪，那种情绪叫做我付出了这么多，你们怎么都不懂得感激。这种情绪一旦形成，家庭关系就开始出问题了。他的付出渐渐从爱变成了压力，变成了一种无声的要挟。孩子开始躲着他，先生开始跟他保持距离，不是他们不孝顺，不是他们不感恩，而是在他身边待着会感觉到一种沉重，一种透不过气的感觉。这是他几十年自我消耗之后散发出来的那种能量。所以你看，过度的牺牲最终伤害的不只是自己，也伤害了最亲近的人。这不是我们想要的结果。易经里头有一卦叫做随卦，随卦讲的是随顺，但这个随顺不是盲目的跟随，不是没有自我，而是在看见对方真正需要的基础上，给予最合适的回应。真正的爱是建立在自己内心充盈的基础上，主动的、自在的流向对方，而不是勉强的、委屈的挤出来。所以爱自己不是自私，爱自己是让自己有能力去爱别人。那爱自己具体是什么？我说的很实在，不是什么高深的道理。第一，善待自己的身体。你的身体是你这辈子最忠实的伙伴，它跟了你几十年，你有没有认真照顾过它？每天睡够了吗？吃得对吗？有没有让自己有一点点喘息的时间，安安静静的坐一坐，喝一杯热茶，听一首喜欢的歌？这些不是奢侈，这是最基本的自我善待。第二，照顾自己的情绪。你有没有关注过自己内心真正的感受？有没有给自己一个空间去整理那些积压在心里的委屈、疲惫和担忧？很多女人一辈子都在照顾别人的情绪，却从来没有人问过她自己感觉怎么样。久而久之，她自己也忘了怎么去感受自己，这是很可惜的事情。第三，做一件只为自己开心的事，不为任何人，不为任何目的，就是因为你喜欢，你就去做。可以是种一盆花，可以是做一道自己爱吃的菜，可以是跟老朋友聊一聊天，可以是出门走走看看街边的风景。这些小小的快乐，是滋养一个女人晚年福气最好的养料。
讲完爱自己，再来说爱身边的人。我常跟大家说，家庭幸福的秘诀其实非常简单，就是嘴巴甜一点，手脚勤一点，心胸宽一点。这3点说起来人人都懂，但是做起来很多人越活越做不到。为什么？因为亲密关系里头有一种非常容易滋生的东西，叫做理所当然。夫妻在一起久了，觉得对方应该这样，应该那样。孩子长大了，觉得他们应该懂事，应该感恩。就连父母，你也开始嫌他们啰嗦，嫌他们麻烦。但是易经告诉我们，任何关系都需要经营，都需要用心浇灌。你不浇水，花就会枯；你不施肥，树就会老。家人之间的情感也是一样的道理。所以爱身边的人不是一个抽象的概念，而是一个个每天具体的小动作。早上起来跟先生说一声早安，对孩子说一句鼓励的话，给父母打一个电话问一声他们最近怎么样。这些话说出去花不了你5分钟，但是他在关系里种下的那颗温暖的种子会慢慢生根发芽。很多女人觉得感情好不好靠的是大事，靠的是关键时刻有没有相互扶持，这没有错。但是感情的日常维系靠的是这些小事，大树是靠每天阳光雨露养大的，不是靠偶尔一场大雨浇出来的。我还要特别提到一点，就是爱但不控制。我见过很多母亲，她们爱孩子是真的，但是那种爱的方式是把孩子紧紧抓在手里，孩子做什么她都要管，孩子往哪里走她都要跟，她以为这是爱，孩子感受到的却是窒息。这样的爱最终会把孩子推走。真正的爱是给对方空间，让对方自由的成长，自由的做他自己。你在旁边守护，在需要的时候给予支持，但是代替、干涉，不以爱的名义去控制，这才是易经所说的顺应自然的爱。所以这一句，今天我善待自己，也温柔对待身边的每一个人，它包含了2个层次。先把自己的杯子装满，然后把那份满溢出来的温柔自然的流向身边的人。这样的爱是轻盈的，是持久的，也是真正能够滋养晚年福气的爱。第5句话，今天一切都在往好的方向走，我相信老天自有安排。这句话我放在最后来讲是有原因的，因为前面4句话是在处理你跟过去的关系，感恩你已经拥有的，放下那些已经发生的计较，安顿好你已经做过的事，善待你身边已经存在的人。而这最后1句话是在处理你跟未来的关系。一个人能不能过好晚年，除了要把过去整理干净，还要有一颗迎接未来的心。我们来看易经里头的太卦。太卦是64卦当中非常让人振奋的一卦。太卦的卦象是什么？是地在上，天在下，天地相交，阴阳流通，万物因此欣欣向荣。太卦代表的是一种通达顺畅、生机勃勃的状态。而与太卦相对的是否卦。否卦是天在上，地在下，天地不交，阴阳阻隔，万物因此萎靡不振。你知道太卦和否卦在人身上对应的是什么吗？太卦对应的是一个内心开放，相信好事会来的人，他的心是向上，是流通的，是愿意接收的。匪卦对应的是一个内心封闭，预设坏事会来的人，他的心是堵塞，是收缩的，是把一切好的可能性都挡在门外。易经里头有一句我非常喜欢的话，叫做穷则变，变则通，通则久，
没有什么困境是永久的，没有什么黑暗是没有尽头的。关键是当你处在最低谷的时候，你相不相信前面有光？你有没有那个心力撑过去等那个转机？很多女人到了一定的年纪就开始悲观，开始觉得日子就这样了，没什么盼头了，身体一天不如一天，孩子也不需要自己了，生活就是等着老，等着走。这种心态一旦形成，人就真的开始走下坡路了。但是我见过另外一种女人，她们70岁、80岁了，眼睛里还有光，还在学新东西，还在计划明年要去哪里玩，还在说我还想做什么什么事情。这样的人，你说他们是真的命好吗？不一定，他们可能也经历过很多苦难，也有很多遗憾，但是他们有一个共同点，就是他们相信明天会更好，他们相信老天自有安排。这个相信不是盲目的乐观，不是自欺欺人，而是一种深层的信任。信任什么？信任这个宇宙的运行是有规律的，信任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，不是不报，时候未到。信任你今天种下的每一颗善的种子，将来一定会开花结果，只是时间早晚的问题。这种信任在易经里头叫做天道酬勤，天道酬善。我跟大家讲一个我自己的经历，我年轻的时候也经历过很多困难，有一段时间真的是山穷水尽，不知道路在哪里。那时候我每天早上起来就跟自己说一句话，今天一定会有转机，老天不会让我走到绝路，就这么一句话。我说了很久，有时候说着说着自己都不太相信了，但是我还是坚持说，后来真的有一天转机就来了，不是天上掉馅饼，而是因为我一直保持着那个相信的心态，我没有放弃，我还在努力，我还在留意身边的机会，所以当机会来的时候，我能够抓住，这就是相信的力量。相信不是让你坐在那里什么都不做，等着天上掉好事，而是你一边努力边相信，你努力的每一步都不会白费，你相信的每一个念头都在为你铺路，这两者加在一起才是真正的天道酬勤。那有人会问，曾教授，如果我相信了，但是事情还是没有往好的方向走，怎么办？我的回答是，第一，你要给时间，很多事情不是今天种，明天就收，你要有耐心。第二，你要检查一下，你是真的相信，还是嘴上说说，心里其实充满怀疑。真正的相信是你整个人的状态都是放松，是交托的，是我已经尽力了，剩下的交给老天，这样的状态。第三，你要明白，往好的方向走，不一定是按照你预想的方式走，有时候老天给你安排的路跟你想的不一样，但是事后回头看，那才是最好的路。我见过很多这样的例子，有个女人年轻的时候非常想留在大城市，结果各种原因没留成，回了老家。当时她觉得人生完了，但是后来她在老家遇到了一个非常疼她的先生，生了2个孝顺的孩子，日子过得平淡，但是很踏实。到了晚年，她跟我说，幸好当年没留在大城市，不然哪有现在这份安稳。你看，当时她觉得是坏事，后来才发现是好事。所以相信老天自有安排，不是消极，不是认命，而是一种更高层次的智慧。易经里头讲无妄卦，无妄就是不妄为，不妄想，顺应天道而行。很多时候我们的痛苦来自于我们太想控制，太想按照自己的意愿去安排一切，但是人算不如天算。
你越想抓得紧，越抓不住；你越想控制，越失控。反而是那些懂得放手的人，懂得顺应的人，最后得到的最多。所以每天早上念这句，今天一切都在往好的方向走。我相信老天自有安排，是在训练你的心，让你的心保持一种开放、流动、信任状态。这种状态本身就是一种非常高的能量频率，而当你处在这个频率上的时候，好的事情、好的人、好的机会自然会被你吸引过来。这不是玄学，这是能量的共振。我还要跟大家说一点，就是这5句话不是孤立的，它们是一个完整的系统。第一句是感恩，让你看见你已经拥有的；第二句是放下计较，让你不被过去的怨恨拖累；第三句是心安，让你活在当下做对的事；第四句是爱自己、爱他人，让你的能量保持流动；第5句是相信未来，让你对明天保持希望。这5句话连在一起，就是一个女人从过去到现在到未来完整的心灵地图。你每天早上把这5句话念一遍，不是在念咒，不是在求神拜佛，而是在给自己的心做一次梳理，做一次校准，让自己的心回到那个中正、平和、有力量的状态，然后带着这个状态去过这一天。你会发现很多事情自然就不一样了。我知道有些老朋友听到这里可能还是会有疑问，会觉得这些话真的有用吗？我每天念了，晚年就真的会有福气吗？我的回答是，如果你只是嘴上念，心里不信，那当然没用。但是如果你是真心实意的每天这样提醒自己，这样调整自己，这样要求自己，那么我可以很负责任的告诉你，3个月你会看到变化，半年你会感受到不同，1年之后你回头看，你会发现你整个人的状态已经完全不一样了。为什么我敢这么说？因为我见过太多这样的例子，也因为易经告诉我们，积善之家必有余庆，积不善之家必有余殃。这个积字非常关键，它告诉我们任何结果都不是天2天形成的，都是日积月累，一点一滴累积出来。你每天早上种下这5颗种子，每天浇水，每天照顾，时间久了，它们一定会长成大树，会结出果实。我还想跟大家说一件事，就是不要小看早上这几分钟。很多人觉得早上时间紧张，哪有时间念这些？但是我告诉你，这5句话加起来念一遍不超过1分钟。1分钟你总是有的，问题是你愿不愿意把这1分钟留给自己，留给你的心。很多人宁愿多睡1分钟，宁愿多刷1分钟手机，却不愿意给自己的心灵留1分钟，这是本末倒置。而且我要特别强调早上这个时间点的重要性。为什么一定要在早上念？因为早上是一天的开始。你早上种下什么种子，这一天就会长出什么果实。你早上是感恩的、放松的、有信心的，那么这一天你遇到事情的时候，你的反应就会是正面的。你早上是抱怨的、紧张的、悲观的，那么这一天你遇到同样的事情，你的反应就会是负面。所以不要小看这1分钟。这1分钟是你给这一天定调的时间，是你给自己这一天设定方向的时间。你把这1分钟用好了，这一天就是你的。你把这1分钟浪费了，这一天就会被各种情绪和念头牵着走。我再给大家一个建议，就是可以把这5句话写下来，写在一张纸上，或者写在手机的备忘录里。每天早上起来第一件事就是看一遍、念一遍，
刚开始可能会觉得有点不习惯，有点别扭，没关系，坚持下去。21天养成习惯之后，你就会发现这已经变成你生活的一部分了，变成你每天自然而然会做的事情。还有一点就是念的时候不要赶，不要像背书一样念完就算了，要一句一句慢慢念，每一句都在心里过一遍，感受一下这句话的意思，感受一下这句话在你心里引起的那种共鸣，这样念才有效果，才能真正把这些话的能量种进你的心里。最后我想跟所有的女性朋友说一句心里话，你们这一辈子真的很不容易，从小到大，从年轻到年老，你们承担了太多的责任，付出了太多的辛苦。很多时候你们把最好的都给了家人，把最差的留给了自己，你们以为这是应该的，以为这就是女人的命。但是我要告诉你，不是这样，你值得被好好对待，你值得拥有一个有福气的晚年。而这个福气不是别人给的，不是从天上掉下来的，是你自己一天一天用正确的心态，用正确的行为，用正确的念头积累出来的。从今天开始，从明天早上开始，给自己一个机会，试试看。每天早上念这5句话，坚持下去，看看3个月之后你的生活会有什么变化。我相信只要你真心去做，老天一定会回应你。因为易经告诉我们，天道酬勤，天道酬善。你每天早上种下的这些善念，这些正能量不会白费，他们会在你看不见的地方悄悄生根发芽，等到时机成熟的时候，他们会以你想不到的方式回馈给你。所以各位老朋友，不要再犹豫了，不要再说等一等再说吧，明天就开始。明天早上睁开眼睛，第一件事就是念这5句话，给自己一个机会，也给你的晚年一个机会。让我们一起用易经的智慧，用老祖宗传下来的这些宝贵的道理，把我们的晚年活成我们想要的样子，活成一个有福气、有尊严、有光彩的晚年。记住这5句话。第一句，感谢老天爷让我平安醒来，今天又是新的开始。第二句，今天我不跟任何人计较，别人的过错由老天来评判。第三句，今天我只做让自己心安的事，不做亏心事，不说伤人话。第四句，今天我善待自己，也温柔对待身边的每一个人。第5句，今天一切都在往好的方向走，我相信老天自有安排。这5句话就是你晚年福气的密码，就是你改变命运的钥匙。从明天开始用起来，坚持下去，你一定会看到不一样的自己，一定会拥有不一样的晚年。祝福各位老朋友都能有一个幸福安康、有福气的晚年。谢谢大家。